今天下雨天，没有人，自己来试试看。OK。我靠，搞不稳。哦，哦，天津黑牛，我干，带不丢，还有一个人，有人来钓。哦，香蕉，石炉，下棋了。这个镜头可能打到手，抱歉。小朋友，下棋了。只要378。哇，哭的啦，哦，干哦。条，好爽，自恋的哦。哦，肥的牛，自恋的，然后直接下锅来烧呀。
生喉咙。体型都不错。浪费。哦，电了还在，有没有看到？歪头。练了还在啊，有没有？改良。最大条。拉杆。小条，通过。我干，哦。够练了起来的，对吧？好怪哦，这个，这个，好，雨落嘞，小矿就如上了，下雨了。待会这个渔获呢，可能送给人家，那就这样子啊。那我们下回再见了，拜拜。